式酒店卖的是暧昧，暧昧，对，不能做 S， 对。身体是最后一道防线，在条通里头，日式酒店就这么几家。那你睡过这个客人，又睡过这个客人，又睡过这个客人，绝对会传出去。那如果有心人是客人，另外别的日本客人就想说，这小姐很好追，那我也要追看看。结果没追到手，你觉得那个名声会如何？所以以前妈妈长就教说，如果你要真的要跟客人干嘛的话，要交往的话，请找副社长等级以上的，他比你还怕死。来的日本客人基本上都会点米兹瓦利比较多。嗯，米兹瓦利。米兹瓦利的话就是加冰加水。加冰块加水。对。观众朋友学一下，你老公最爱喝的是米兹瓦利。教过你，越是好男人。哦，对，你越要跟他拿钱。对，其实进了什么意思？日式酒店之后，整个爱情观都会大改变呢。哦，对，因为他花在你身上的时间成本越高，金钱成本越高，他越舍不得离开你。越碰到好人，越要削他就对了。因为当他投资在你身上越多，他越舍不得离开你。哦，对啊。那好男人他也待在，也有纯情的好男人，我也爱上你啦，我也花了时间，花了真感情，花了钱爱上你。那问题是，那你要怎么跟我分手？那我会报复的。为什么要跟你分手？如果你是好男人，我为什么要跟你分手呢？所以重点来了，就是如果真的是好男生的话，你其实舍不得他走的。对啊，那如果你都是这么棒的男生，我怎么可能还会让你走？第一道门一拉开的时候，里面还一道木门嘛，就是那种喇叭锁那种木门嘛。那个锁匠正要开那一刹那，差不多开不到一分钟，里面就有人就打开门了。那个门一开那一刹那，我们站在门口，哦，那个风吹出来，那个冷气哦。哦，那个冷气好强啊！就是那个木门，它从里面自己打开，那个门冷气很强很强的冷气，就一股风，好像很不舒服的，就对了。那一个女生就披头散发，那眼睛都无神了，啊。那个女生哦，个子不高，瘦瘦的，就两眼看着那个开锁的，那个开锁的啊一声，我们全部都跟着啊一声了，通通被他吓一跳。那我学长就说：“我弟弟呢？我弟弟呢？”然后把那女生一推开，旁边墙壁一摸，打开个电灯。就看到他弟弟穿着内裤，全身赤裸，就穿着内裤，然后就躺在墙壁上，就躺在那个墙壁了，脖子放在墙壁上，那个女生都不发语，一句话都没讲。那因为他弟弟头倒着一个黑色的塑胶袋，黑色的，就是像个气球一样，你就听得到那个塑胶套哦，沙沙沙沙沙沙沙，在呼吸啊，沙沙沙沙沙，我想赶紧的，赶紧跑开啊。那啪，那塑胶袋一拉开，那沙沙沙沙是蛆啊，整个都是蛆啊，那闷死啊！哦，啊，那个脖子是用铁丝绑在墙壁上，钉在那个墙壁，那个铁丝把它吊起来啊，已经死了一个多礼拜。啊，他说你为什么杀我弟弟？才知道说他弟弟原来在星期五餐厅当牛郎。嗯，当牛郎的时候，这个女生也是姐弟恋，比他弟弟大七八岁，但是这个女生是离婚了。在酒家，也是在酒店上班，上班之后他说：“我上一段什么都没了，你如果敢再背叛我的话，你给我试试看。”通常呢，他们喜欢获得赞美。当他们工作或者是事业陷入一个沮丧或低潮的时候，他们就会想到这些粉味的地方里面去寻求赞美。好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到粉味的地方会有很多妈妈桑啦、小姐啦，都会出来跟他们聊天，或者是赞美他们说：“哇，你好棒，你好帅哦，对你真的好会喝哦。”所以他们的心情就会大开。他们喜欢去这个粉味的地方的人格特质，就是要获得疗愈，好，因为有妈妈桑会聊天，好，还有就是属于想要得到掌声跟赞美。